小天鹅套装真是大跳水啊！之前买完喜用套装的，你可以直接划走了，我怕你看完了伤心。新款的小乌梅和蓝养接连上市啊，有的升级，有的减配，选择多的让人眼花缭乱。别急啊，今天我给大家整理出来它们的优缺点、配置和价格，你们直接抄作业。那之前很多客户买的家居电器都已经到货了，好评还是比较多的，感谢大家多多关注啊！我们再接再厉，不会进的看一下评论的置顶。那首先小乌梅和蓝养呢，都是小天鹅的中高端系列，都是支持60厘米超薄安装，洗衣机呢都有智能投放、羊毛绿标，新版的硬件配置都相当不错啊。烘干机都是变频的电机，还采用了底部4根减震器方案，那隔音降噪的效果确实是好。那咱们来详细说说蓝养啊，9000多的价格，洗衣机的特点是蓝养特滋净，除菌去污都是天花板啊，还能防串色。烘干机呢是5层过滤、羊毛蓝标、空气洗加蒸汽护理 ，MES 多重盼干它都有啊。最厉害的是它有6D 气流烘干技术，对大件的衣服特别友好，尤其是羽绒服，烘干之后衣服特别的蓬松。那新款的89 Pro 和97蓝养几乎是一样的啊，那区别呢是89 Pro 外观只有一个锦玉蓝的颜色，显示屏、按钮、用料、材质都跟97蓝养是差不多的。那小乌梅系列里边83 Pro 套装也是不错的，8000多的价格，双层玻璃门可以同向开门，洗衣机搭载炫酷冷水洗，超微浸泡技术，支持30种污渍洗涤，5层过滤、多重盼干它都有啊。特别值得一提的是它的空气洗和蒸汽护理程序。那这俩有啥区别呢？简单来说，空气洗侧重于除异味和冬天的除静电，而蒸汽护理呢则侧重于除皱。那这个功能特别好，男士的衬衫、半袖用完你真的就离不开了。那最后说说88 Max 啊，洗衣机搭载是蓝养特滋净技术。去污能力比前几个要更好，因为蓝养因子本身就有除菌能力，它还能防串色，轻微的掉色一起洗都是没问题的。这套的烘干机虽然不是1:1的正反转，但比83 Pro 多了一个羊毛蓝标和贴壁柔烘的功能啊，蒸汽护理程序也多了4档可以选择。总体来说，配置接近蓝养 2.0 了，但是价格非常香啊。总结一下啊，83 Pro 和88 Max 配置都非常不错，性价比我觉得88 Max 要更高一些，然后是89 Pro 加97蓝养，这俩就差了一个蒸汽免熨烫的功能，价格呢97蓝养要贵一些，所以大家根据自己的需求来选择啊。不会的或者想省钱的朋友一定要先关注，关注不会让你白点，政策给你拉满。不会的看一下置顶评论，拜拜。